你今天回来的比上周早啊？想早点见你啊。你打火机挺漂亮的。还可以。你的呀？借我看看呗。Lynn, so can we wrap your stuff? Yes, please. 我们要走了。你今天坐了多久的火车回来呀？火车快4个小时，加上等大巴、等地铁这些赶路的时间，大概6、7个小时。那你每周往返要12、3个小时啊？差不多。这时间都快能直飞回国了。Hi there. Can I use this table? This is Lane's table. Can I use that? No, you can't. This is only for his girlfriend. Come on, man. He's not here. It's, 能抱吗？不能。不能还往我身上靠。这都门口了，这太窄了，这儿。要不吃了狗吧，我请客。带你去吃烤肉啊？热狗挺好的。饿了一路了，就等着跟你见一面，去吃一顿好的。我们走着去吗？坐车，车已经到了。什么时候叫的车？刚刚。There's a hockey game tonight. Too many people in cars on the streets. Do you two want to get out here and walk, or do you want me to drive around the area? 要不我们就在这儿下吧。如果绕路的话，积雪太多也不太好走。Yeah. Here's good. Cheers.
还挺流行足球比赛的。对，全民的娱乐活动。Sorry, we just won! We won! I am Wilson!他们太高兴了，没吓到你们。他们像过节一样。我们是等一下再走吗？行。或者，要不咱们就在附近那边找一家店吃吧。Thank you. Thank you. 他们这里东西不多，就炸鸡薯条。可以。Would you like one fried chicken and French fries? Yes. Anything else? 主食的话，意面吧。有细长的、血管的，还有通心粉。血管的。Two penny, please. 喝的话，柠檬茶 OK 吗 OK。Two lemon tea. 不对， That's all. 我最讨厌吃血管面。哎，还有什么想点的吗？没有。太难吃了。好吃吗？还行。这柠檬茶好喝。全餐唯一及格的东西。这茶确实不错。是挺好看的。难怪哥说他是小白脸。其实我感觉这家味道一般，不太合我的胃口。等回家之后，我再弄点吃的吧。你会做饭呀？会一些，但太难的也不行。我去买单。你们刚吃饭？吃过了，不过又饿了，就点了点。你们呢？我们也吃过了，不过没吃多少。刚好一块来吃啊！我就说别让吴哥点这么多，他非要点。哎，我生怕吃不完，快，一块来吃。按你的吩咐点了一大桌，报销啊！你们不是去吃烤肉吗？没吃饱，出了一点状况，没吃成。这家外卖还挺好吃的，就再吃点吧。我其实都吃饱了，但是他没吃几口，你多吃点。
喂，教练。我刚到家。行，好，稍等啊。我教练打电话找我，你们先吃，不用等我啊。坐下来。白费心思了吧？吃就吃。第二个。第二个。甜甜啊。哥，有事你就直说吧，你别叫我小声，怪瘆得慌。我听你姐总这么叫你。那个，我问你个事儿呗。你说，你姐有人追吗？那肯定的呀，我姐长这么好看，追的人一大把。啊，那她有能瞧得上的吗？这我也不敢问呀。不过倒是有一个预备役姐夫。预备役？什么意思啊？就是吧，我姐有一个青梅竹马，然后追了他好多年了，我总觉得就差临门一脚，他就成我姐夫了。吃吧，吃吧。电话打挺久啊？哦，你们都吃完了？啊，你要是饿的话，我再给你点点啊。哦，不用不用，我真不饿。哦，他导师给他打的电话，每次导师给他打电话都是2个小时起。哦，没有，我不找了，没有正经事。I have no idea. 找什么呢？叫我帮你吗？我训练的时候，那个扭伤了，找到了，谢谢。杨哥，这些啊都是我嫂子做的，特地给你做。我老婆说了，看你这些年这么不容易，这不马上快毕业了吗？尘埃落定，让我给你好好庆祝庆祝。对呀，来，干杯！干杯！快吃，尝尝。怎么样？可以吧？这些年，你们有没有想过回去？有啊，落叶归根嘛。不过也得5年后吧，多赚点钱再回去，总不能在外头混个10好几年，回去还白手起家吧？是不是？你呢？啊？我没认真想过。哎，反正啊，你俩在哪儿，我就在哪儿。尝尝虾，吃一口。
这些年我过日子，只想今天，明天是一点都不愿意多想。人想太多，顾虑太多，只会削弱执行力。不过以后得多想想了。老板，哎，听说你要搬走了？哦，对，我下周搬，我队友跟教练都来了，得找他们会合呀。那还回来吗？不了。那你比赛完就直接回国了？哎呀，那下次见面就不知道什么时候。哎，我给您要2张位置好的票吧，到时候您看我比赛去。不用不用，我自己买。啊？你们大老远来的，肯定啊还没我认识的朋友多呢。我能找到好位置的票。也是。马上到。那我先回去了，到时候见。去吧，训练1周了，周末好好休息啊。哎。比完赛就走，哎呀，那小子怕没时间追了吧？姐在厨房呢。天天，你跟谁说话呢？不会碰上林一阳了吧？哥，这儿可好了，还真来了。我打算找到学校，在这再续一年。要是啊，我先上去看看啊。你不是说不过来了吗？顺路。拖鞋在哪？啊，没事哥，不用换了。反正好几天没收拾。我不是来找你的，连这种场面都应付不了，还打什么职业？我也没说我应付不了啊。我给你倒杯水吧，哥。不用。我喝。哎。那是不是来看青年组比赛的？我是来找林一阳的。是你说漏嘴的？他什么时候回来？不知道哎。你们俩跟他不是很熟吗？我们俩跟他关系是还可以，但是人家也不会跟我们报备行程吧，对吧？对。有没有联系方式？有。你问我姐，她傻乎乎也不知道，他俩不熟啊。平时没白对你好，知道给我挡枪子了。帮我问问他什么时候到，不许说我在。行，我现在问问，那个也不一定这周会回来嘛。他平时也不在这边上学。还要吗？你还真问啊？不敢不问呢。回了。啊。他到楼下了。该不会真要打架吧？不至于吧？10几岁的对手，高中就没再见过了，还惦记到今天要打一架。你个脾气不好，
一会儿要是真吵起来，我必须得拦着点。我拦不住啊！我进去吗？那个，杨哥，我介绍一下，这是我亲哥，我叫穆小天，他叫穆小东。不像你的作风啊！不是都一直一路扣到这里吗？屋子里太热，自己解开的。不知道的还以为你要跟我打一架呢。也说不准。洗把脸吗？跟我一下。用不着这么客套。没跟你客套。坐了一路车，脖子疼，要抹个药。你要是有事找我，就等着。我这来吧。吃饭了吗？那什么，哥，我有点累了，我先回房间眯一会儿啊，你们聊啊。我有东西落你房间了，你进屋了，我怎么办呀？应该没事吧？俩大老爷们儿也不至于在屋里打起来。他要在外面打，你就别管了。反正也打不死吧？打不死，不行，在外面打起来更麻烦。那万一有人看见报警了，被警察抓起来了怎么办呀？也对啊，那还是在屋里打。哎，那不这样，一会儿万一动起手了，我就冲出去抱着咱哥就哭，你趁咱哥懵的时候拉着杨哥就跑。为了杨哥，我舍得一身光。看看看看，英国，怎么了，哥？把门关上。哦，嗯。想说什么呀？还让关门？还没想好怎么开口。那你慢慢想。能听见他们说什么？想好了吗？我是来找你的。一个两个的都来找我，真是。我看你们还是比赛太少了呀。什么事？这么多年你一点消息都没有。要不是小天说起，我是真没有想到你会在这里。你不打球了，不觉得可惜？聊点别的吧。我和你有别的可聊吗？还来脾气了是不是？陪你聊几句不错了。懂不懂什么叫假客气？不行，
你一个世界冠军，跟我一个无名小卒较什么劲儿？会自嘲了？过去的小傲娇呢？都多大年纪了，还傲娇啊？不聊过去了，故人相见，吃吃喝喝可以，叙旧的话就免了。好，来聊聊我妹。要不我给外婆打个电话吧？先别惊动外婆吧。嗯。战术不错啊，我又不笨，被我猜对了。没想到你幼不幼稚啊？难得被我抓个把柄，感觉不错。附近有个球房，走2杆，让我试试你有没有这个资格，在这么多追求者里插个队。想跟我打球不用找这么多借口的，迂回半天。有人见。换个衬衫套上，我不跟穿成这样的人打球。还是这么欠揍，这点倒是没变。好像走了。我看看。好。张哥走了。走了。我哥没怎么你吧？稍等一下，我再换衣服。哦。换衣服。很久没有为了打球穿这个了。是有点奇怪吗？哦不，没有，领子没折好。好了。你哥约我打2局，你要是想看的话，过来看2眼；要是不想看，就在公寓里等着，不会太久。